鱼，一个飞，一个公，上面一个下雨的雨字旁，上面非常的非啦。一个鱼哦。哎，下雨的雨吧，啊个非下面是非常的非。哦。我哋华语安怎讲啊？棒哦，讲两个字。你在那等来，这里两只灰啊，来，五颜灰。咦，你有讲狗的啦？你的名叫做什么名？哦，来，妹妹叫啥名？五颜灰。啊，姐姐叫做五颜六。阿公叫做五节贵。哦，安尼够唔够？我搁一摆哦，姐姐叫啥名？我够啦，妹妹叫啥名？好来，我问你两个哦，阿公叫做啥名？五九贵。好来，安尼记三个就好啊。等于讲阿公有你的名，是毋是叫做五九？阿公是帮包你哦，听无？安尼好无？爱会记你哦，搁一摆来。阿公叫做啥名？